最近不是咳嗽的孩子比较多嘛，我们在家里给孩子自己动手做一点这个食疗的用食疗的办法帮助孩子。那么在这儿呢，今天我给大家找了几个这么几些小方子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个呢，就是这银耳羹，就是把这银耳泡发了以后，然后咱们把它清理干净，撕成这种小片儿、小碎片儿，然后就把它加这个清水煮熬制成到什么程度呢？这个汤汁儿都比较粘稠了，我们给孩子喝这个就可以，连银耳一起吃没问题。第二个呢是黑芝麻蒸梨，这个梨咱们从顶部给它这种横着切开，把这个梨核给它掏出来，然后呢咱们再把这个黑芝麻粉呢给它加一点。记住刚吃辅食的孩子，咱们一定把这个黑芝麻炒熟，这个碾成细点的粉放里边碾成黑芝麻粉，然后呢咱们再盖上这个切下来的这个梨盖，整体咱们就放到这个碗里边，上锅隔水蒸多长时间呢？20分钟。这样的话呢，就也可以起到很好的效果。另外就是这个黑芝麻粉呢，如果方便的话，我们也可以用这个川贝粉来代替，也没问题。第三个就是烤橘子，我们把这个橘子就放在火上烤一烤，边烤边转，看到这个橘子冒热气了，我们就把它拿下来，稍微晾凉以后，就把这个橘子皮剥开，趁着这个温热注意这个温度合适的时候让宝宝吃。如果这个1岁以下的孩子呢，就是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橘子就是烤完了以后，这个橘子这个把它榨成汁儿做成这个泥糊状给孩子吃也没问题。这3个记住是只要是能吃辅食的我们就能吃。那么后边这3个就记住了，咱们只用1岁以上的孩子了第一个呢就是这个萝卜蜂蜜水，咱们把这个白萝卜去皮切成块以后，一般呢50克左右就可以。咱们先榨成萝卜汁儿，然后再加入这个适量的蜂蜜。根据孩子的这个口味的话，我们可以用水冲淡一点，稀释一点，用孩子可以接受的这个味道。第二个呢就是叫做甘蔗荸荠水，咱们把这鲜荸荠先去皮洗干净以后，还把这个鲜甘蔗呢，我们也是去皮洗干净。甘蔗呢切成这个一段一段大小合适的这个块，荸荠呢我们用几个呢？用8个就差不多了。然后我们也是加入适量的温水，煮多长时间呢？煮30分钟这种情况下咱们就不需要额外加糖了，也是把这个当水给孩子喝，效果也不错。第3个就叫做百合枇杷羹，4个枇杷吧，我们加上大概10克的这个干百合，我们把这干百合洗干净泡软以后，把这个枇杷呢也洗干净，去皮去核切成块，用清水炖上它30分钟。为了调味，我们加上10克左右的冰糖这个水给孩子喝也可以起到这个止咳祛痰的作用。